买车卖车不懂行，就找老胡来帮忙。大家好，欢迎关注胡侃汽车，我是老胡。我们的节目播出以后咱们的热心观众朋友留下了不少问题。今天呢，老胡在这儿做一一解答。胡老师好，想请教您一个问题。我的车是15款经典科鲁兹，到现在跑了5万多公里，最近发现开到50至60迈的时候，就能听到嗡嗡的声音，很明显不正常，请问是怎么回事？该如何解决呢？希望能得到您的回答，谢谢。是这样咱们这个汽车是一个精密的机器，它里边有很多旋转的部件发动机、变速箱、传动轴，还有这个车轮嗡嗡响，按我们的经验，一般是轴承的声音可能是哪个轮边的轴承，找一个靠谱的修配厂就是检查一下更换不费事，价格也不是很贵，但是这个轴承磨损有嗡嗡的响，就是损坏的前兆，一定要及时检修希望我的回答能帮到你。老胡你好，你的建议特别实际，近期想换车，30万内的7座车选择，家里有2孩，但也不是经常坐7人，在 MPV 和 SUV 之间纠结，主要看合资车，麻烦老胡推荐甄选一下，非常感谢。好的感谢你对我们胡侃汽车的信任我们老胡团队摆弄车很多年了，我个人认为在这个问题上我有点发言权，因为我有好几个80后的朋友选车的时候都是2孩家庭。无论什么品牌，这个 MPV 和 SUV 最大的不同就是座椅的这个布置方式MPV 一般是2+2+3SUV 都是2+3+2你可以想象一下，如果你2个2宝岁数不大，需要捆儿童安全座椅的时候，那么你捆在哪个位置上？所以我的回答就是一定要买 MPV就是2+2+3，两个孩子无论是第2排第3排，你捆完以后还有可以进出可以来回照顾。这 SUV 无论是它多大的2+3+2，你将来你往哪放，这个大人往哪坐，这个非常不方便。所以无论是多大的 SUV 7座都是个摆的你如果要是经常拉多成员，还是 MPV 好。30万以内，奥德赛、艾力绅特别适合家用。希望我的回答能帮到你。荣威 i5 自动互联旗舰版，听说这个车性价比很高，听说国产车头3年没问题，3年后问题就来了，还有各种异响，值得入手吗？相比悦动手自一体悦目版如何？哪一个更值得推荐？是这样这个咱们自主品牌和合资品牌相比同等价格配置最高，尤其这种车载的这个多媒体这个配置绝对是碾压合资竞争对手。但是车是用来用的，不是用来看的，所以从这个角度上讲，老胡是个70后我们可能看内在的东西更多，外表这些絮里冒套的花不溜配置，我就觉得没多大用。作为汽车来说，变速箱、发动机、底盘这个皮实抗造这个故障率低，我觉得比啥都重要像你说的问题确实客观存在，但是咱们最近几年合资品牌的这个在10万左右的这个价格区间内是连连落败，咱们自主品牌进步的非常神速你包括你提到的这个荣威还有这个长安的逸动奇瑞的艾瑞泽、吉利的帝豪，这个品质已经达到相当高的水平了可能会有点小毛病，但不一定就是像你说的那么严重我朋友用的帝豪、用的艾瑞泽、用的逸动、用的荣威都还可以，所以从这个角度上讲，10万左右咱就别迷信合资品牌了这个自主品牌看你当地这几种车型哪种销量比较好，这个优惠力度比较大，就买哪个吧。可能在保值率上能略有区别，但是品质上我觉得咱自主品牌已经不差了。希望我的回答能帮到你。如果大家还有什么跟汽车相关的问题想问老胡呢，可以关注我们头条号胡侃汽车，点击并留下您的问题，老胡会在下一期节目中为大家做一一解答，请大家